另外，同样也是原名籍政代的秀吉萨夫洛，则是针对了政工所人事浮动不稳定而高度关注，尤其是秘书以及建设科长职代是。代理人是一个换一个，秀吉萨布洛就高分贝的质询镇长超秋龙，政工所人事不定，也使得镇政建设停滞不前，镇长要负最大的责任。纵观质询台前，政工所各科室主管人事不安定，工所员工也跟着人心浮动，如何推动镇政工作建设与理政？秀吉萨布洛语重心长的质询：你是领航者，不管你的各科室再怎么样，你是不是要一肩扛？秀吉萨布洛指出，秘书悬缺未决不说，尤其建设科长一职代理人是一个换一个，使得镇政建设停滞不前。他高分被质询镇长蔡秋龙说，镇公所主管职不是代理就是科室人员纷纷出走，这是镇长未能尽贤任能所致。从你上任以来换了第四个，被留在那个位置，为什么就偏偏我们义理镇公所就不能留住人才？那是不是镇长？我们有时候是不是要反躬自省？我们公所面对到的问题，我相信都是各所各科室哦所要应尽对于我们镇民的服务。至于对于义理镇镇政的建设呢，我也希望集思广益，包含我们代表会给予的建议。镇长蔡秋龙回复指出，地方人才难觅，上周开缺征才，其中建设科四个缺额最后也没有人要来，他也很无奈，但也将尽量要求建设科让建设地方的脚步不中断。记者石玉兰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